恭喜你收到五金文创界的天花板啦！我们在惠州石湾做文创近10年了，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家的产品。我们是广东五金文创定制的源头工厂，不管是小数量还是大数量定制，只要你是有冰箱贴、徽章、钥匙扣等景区乐园的文创周边，我们都能定制。在广东已经做五金文创定制近10年，少说1年出货上千万个。打价格战，我们甘拜下风；拼质量，我们横扫千军。如果你有五金文创定制需求，欢迎随时联系我们。